让狂沙席卷战场吧！天下如棋，一步三是谁想世界上最不可爱的小鹿女了？准备好来场风暴表演吧！让狂沙席卷战场吧！逍遥半生酒中意，一剑碎影向征程。言为心声。沉默，因为无从说起。大小姐，这次要记得打准一点。还用你说？欢迎来到星之破晓。事了拂衣去。静如影，急如风。这里有人 First blood， 有人攻击我！战舞之华，不要忘记使用。3号队友正在被攻击。Double kill， 牛啊牛啊！会认输的。First blood， Double kill， 枪上的 Ace， 牛啊牛啊！有人攻击我！1号队友正在被攻击。30秒后，跑不了号圈。速战速决吧，耐心一点。好日突进 Double kill， 即将开始缩圈。时机未到。不会认牛啊牛啊！开始缩圈。专注于接下来的战斗吧。3号队友正在被攻击。更强的护甲，很好。别刃，好日突进。杰肯是传说。1号队友正在被攻击。
Quadra 有人 kill. 攻击我，再等一会儿，马上就好。沉默，无 Quadra 从说起。 kill. 太秀了！放过我！我想我已经恢复了。 1号队友标记了物资，这是专属于我的命运力量，不算一无所获。 谁说女子不如男？姐的大招要来了！星魂宝仓即将降临。 布设好的致命灵药被触碰时会爆出毒物，不仅能令人中毒，还会暴露出对方的位置。注意，2号队友正在前往标记地点。3号队友标记了物资。击打地图灵可以探测周围是否有敌人，是探查敌情的1号队友正在被攻击，不要慌，等我来。 3号队友正在前往标记地点。星魂宝仓已经刷新。推演边界坍缩完毕，暂时安全。大家打开语音交流。1号队友请求集合。大家打开语音交流。 1号队友请求集合。喵咪炸弹被激活后，会追踪一名附近的敌人并引爆，是战场中有效的伤害和探测手段。 3号队友附近有人。1号队友标记了物资，3号队友正在被攻击。30秒后即将，3号队友正在呼救。迅速去救援。星魂技能先就绪，点击使用可扭转战局。有人攻击我，坚持一下，1号队友马上到。即将开始缩圈。修的救赎吗？开始缩圈战斗了。以绝望挥剑，
着逝者为铠。逃不掉！贯穿命运，这个世界明日突现。1号队友正在被攻击，太累了，无法回剑。杰克是快说， Godlike. 长城外的补给逍遥半生酒中意，一剑碎影向征程。1号队友附近有人，来陪我过几招。谁能接我一剑1号队友正在被攻击，莫急，再等等。 Ace. 望断星魂宝仓看即起来不错将降临，，我的人和我的剑都蓄势待发。有人攻击我，长城消耗自卫。谁说你？1号队友正在呼救，打仗嘛，有备才无患。振作一点。 1号队友正在呼救，我和我的剑，大河之剑天上来。状态不好，撤退。星魂宝仓已经刷新，让你们见识一下大小姐的力量。